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每日头条》，我是薛然。今天是美东时间12月23号，星期五。来看今天有哪些最新的消息。普京自俄乌冲突发生10个月之后，首次使用"战争"一词来做形容，但这更像是他的一次口误。根据 CNN 的报道，22号在莫斯科的一次记者采访当中，普京表示，俄国想要结束这场战争，并会继续为此奋斗。美国匿名的官员表示，美方的初步评估是普京无意改变局势，这一说辞只是一个口误。白宫正在密切地关注克里姆林宫在未来几天如何解释这一说辞。此前，普京拒绝承认莫斯科发起了对乌克兰的战争，坚称目前俄军在乌克兰的行为是一场特别军事行动。如果在俄国传播相关的虚假消息，可能会被判处15年的徒刑。截至10月份，俄国已经有100个涉及传播所谓假消息的俄国人被关进监狱。对此，俄国反对派领袖纳瓦尔尼发推文讽刺说，既然普京公开谈论这场战争，那我们要么释放因给战死者默哀而被捕的议员戈里诺夫，要么把领导人送进监狱7年。美国的国安发言人科比表示，在这次公开采访中，普京提到想要结束战争，致力于谈判，但他的实际行为并没有展示任何谈判的意愿。事实上，俄军在乌克兰的地面和空中打击行动都表现出战事进一步升级的局面。在目前来看，莫斯科最想做的事情是争取时间，以谈判作为幌子释放烟雾弹。由于朝鲜与中共接壤，这些武器的来源存疑。科比此前公开表示，美国可以确认朝鲜正在向瓦格纳集团运输步兵火箭和导弹，这表明俄国正在寻求绕过西方的制裁，获取战场补给，维持军方在乌克兰的攻势。而瓦格纳集团领导人普里戈金回应宣称，这是人尽皆知的事情，朝鲜是俄军武器的长期来源。对于普京在公开采访中提到想要结束战争，致力于谈判，您认为他是真的有谈判的想法，还是向外界推测的只是在争取时间呢？欢迎把您的答案写在评论区。近日 ，TikTok 被指控追踪欧洲记者的行踪，并获取用户的位置。对此 ，TikTok 的管理层发声明表示，这些举动源自于一个错误的计划，由具体部门员工担责。根据福布斯新闻的说法 ，TikTok 软件的员工利用软件的功能，跟踪了多位《金融时报》和福布斯新闻等媒体的记者，并不当地获取他们的 IP 地址。22号 ，TikTok 的母公司字节跳动发布员工内部信，宣称本次内部资料外泄来自4名员工的个人行为。字节跳动的法律顾问宣称，这次事件之所以能发生，是源自于多名企业员工错误地使用了职权，获取外国记者的数据。这些员工已经遭到了解雇或离职。此前，被 TikTok 调查资料的记者采访了来自 TikTok 欧洲分部的员工，这些员工透露了公司内部违背劳工权益的细节，其中包括企业要求一天工作12小时、休假后遭到降职等内容。纽约时报报道表示，在被内部员工揭发之后， TikTok 查看了撰写报道的记者的 IP 地址，以确定他们是否和涉嫌泄密的员工位于同一地点，还获取了他们的个人资料。由于字节跳动公司接受中共政府国有机构控股，相关事件引发了各国政府对 TikTok 安全性的高度担忧。中央社认为，这次事件对企业可能是雪上加霜。到目前为止，已经有4名员工因为本次事件离职，其中2人在美国，2人在中国。由于软件反映出的网络安全问题日益严重，越来越多的美国政府机构和大学现在屏蔽了 TikTok 软件。福克斯新闻报道表示，美国阿拉巴马州奥本大学在12月份宣布，将在校内设备当中全面屏蔽 TikTok 软件的使用。在这之前，包括德州、马里兰州、弗吉尼亚州等美国州政府都颁发了对 TikTok 的限制，以防止中共政府获取美国的关键数据。23号，中国著名导演谢晋的儿子谢嘉庆感染新冠去世。22号，中国知名的编剧、北京电影学院教授倪震去世。大红灯笼高高挂是他的代表作之一。据网易的报道，谢晋夫妇育有3子1女，2个小儿子天生智障，无法自理。谢嘉庆是谢晋的第4个儿子，1955年出生，患有癫痫病。谢晋的第3个孩子在38岁时去世，唯一健康的第2个孩子谢衍也走上了导演之路。
他于2008年8月23号因肺癌晚期在上海去世，终年59岁。2008年10月18号，谢晋在浙江上虞去世，终年85岁。倪震曾在北京电影学院任教，中国多位第五代导演都是他的门生。《大红灯笼高高挂》由张艺谋执导，巩俐、何赛飞等主演，并于1991年获得第48届威尼斯电影节银狮奖，于1992年获得中国百花奖最佳影片奖、第64届奥斯卡最佳外语片提名。红粉根据苏童的同名小说改编，由李少红执导，王姬、王志文、何赛飞等主演，获得1994年第45届柏林电影节视觉效果银熊奖、1996年第27届印度国际电影节金孔雀奖最佳影片奖。鸦片战争是由倪震和其他编剧联合编剧的一部作品，由谢晋执导，曾一度拿下金鸡奖最佳影片奖、华表奖等多个奖项。倪震的家人暂时没有发布讣告，自近期出现大批名人扎堆病故的情况，官方要么声称是重型感冒去世，要么避提具体原因。对于倪震的突然去世，有网友质疑说，也是因为重型感冒吗？不提名字他就消失了是吗？还有网友直言，80多岁的年纪是不小了，但人家本来不一定活够了好吗？这个时间点这么高频率的走，哪那么多约的齐刷刷的寿终正寝啊各位。据福克斯新闻网22号的报道，国际足总正在调查网红厨师撒盐哥在世界杯决赛结束之后违规进入赛场并触碰了奖杯一事。撒盐哥是一名土耳其的厨师，他在18号卡塔尔世界杯阿根廷队和法国队的决赛结束之后，出人意料地出现在了球场上，与梅西等阿根廷队的球员亲密接触，还手捧并亲吻了世界杯奖杯，引发了外界关注。国际足总22号宣布，将对这名厨师进入球场的方式和原因展开调查。经过审查，国际足总正在确定一些个人是如何在18号获得进入场地的不正当权利的，并将采取适当的内部行动。国际足总还告诉媒体，撒盐哥在球场上的表现与行动未经授权，违反了只有世界杯冠军和国家元首才能触摸奖杯的规定。这期的每日头条就到这里了，欢迎就今天的新闻内容在视频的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您的看法。如果您喜欢今天节目的话，就请记得帮助我们订阅、点赞还有转发，也可以使用特别感谢功能来支持我们。感谢您的支持与收看，下次节目再见。